很多，就更慢。真的，我是很喜欢的，你在前面走，因为它真是的。然后之后好像有这种还是你要看，然后他就他们就发3个字，然后谢谢。还有台湾大哥大的，画在电脑上面，然后有在这种，然后他自己还要找我帮他看，知道多少钱？我就他就叫我下去，然后他会记，我要记。我吓一跳，这有什么东西？要按吗？还没吧。啊，按不到。他应该会讲吧。5、4、3、2、1。
站后面。